今天呢，跟大家介绍这个模拟公车啊，这个 Michael 呢要来当这个模拟公车的司机啊，第一次来当啊。那这个模拟公车呢，可以调整这个涂装的部分哦。我们先选这个涂装，然后它难度呢有一般的到非常不公平哦，非常的困难，完全没有那个指引道路的。我们就用一般的开始玩好了。那最简单开始呢，会出现在这个地图上面有黄色点点的部分哦，跟这个赛车一样哦。就是你车子开过去它会有互动啊。好啦，我们现在这个涂装呢其实也没有做得很好啦，就花一点时间制作。OK， 我们现在等一下，有人要上车哦，有人上车居然跑上来了。啊对，一般的这个难度哦是钱比较少。但是我觉得这样子还蛮稳定的啦，稳稳的赚就好了。那这里是要右转是吗？啊，不是啊，哎，不是右转啊，糟糕，尴尬啦，还好没有警察在啊，所以他还有在下一个地点，等下有人按铃呢，有人按铃，有人要下车的，酷哎，他要下车还要按铃哎，有人要上来啊。等他一下，哦，酷哦，真的是模拟公车啊！哎，我差点撞到人了，明明是红灯啊，绿灯啊，没有红绿灯啊！等下我闯红灯了，哎，八股，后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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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尴尬啊，刚才差一点闯过去啊！这个涂装我自己做的哦，虽然说没有到非常的完美啊，但至少还知道它是台北客运吧。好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我发现这个视角不太好转啊，它不像汽车，没有可以看到前面的状况，但。啊！怎么突然下起雨来了？台风天还是要照常上班，真的是很辛苦啊！这位司机大哥，马上撞到这个电线杆。看一下第一人称啊，一人称其实真的还蛮像在开公车的。来来来，上车上车啊！也记得给钱啊！哎，哦哦。下车收费啊，不好意思，开始下大雨啦。然后为什么开始卡？我们好像出现在那个台风的中心点哎、欸，嘿嘿，撞到车了。开始卡了，这台风眼非常的吃我的电脑效能哦，他就这样子给我配过去哦，很烫啊，我们还是要等一下我们的客人啊，上车上车，欸、没有要上车是吗？哦，有人要下车，我们直接给他闯红灯过去了。雨下那么大，又有台风啊，赶快回家比较快啊！闯红灯过去了，你要上来吗？哇，一次上来三个人啊！好好好，出发出发。OK， 我们来玩点不一样的东西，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龙卷风到底会把。一个公车卷上去哦，好像不够近哎，我们再靠近一点好了。我靠，人飞过去，哇哦，公车就这样直接过去哎，会不会太扯一点？这边是有公车是无敌的，
公车有这么重吗？我们来巴库来再测试一下，那个人跑过来，哦，把他撞倒。哎，不好意思，那我们来实测一下，这公车会不会可以穿过去？完全无动于衷啊！哎，嘿嘿，这公车还蛮好玩的嘛。但是龙卷风非常的吃我电脑效能，它会出现卡卡，然后因为可能加上下雨的状态吧。好 ，Anyway， 我们这个模组就要到这边啊，喜欢就去下载这个模组来玩吧。然后当这个一日公车可以挑战一下那个高难度，完全不会显示路标的，当然钱比较多。OK， 那影片到这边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